那么到了这个时候，我想说，如果我们开创一条新路，那么这个小说我们原定是写给10岁到15岁的人看，当然后来发展不是这样，目标是这样，我写给10岁到15岁的人看。后来发展是这套小说，有人看过我的小说是6岁也看过，7岁也看过，从6岁到40、50岁的人都有看。那么我很多读者都是年龄偏大的，觉得对他们也不公平，我们应该写一些比较大的。当然我也是很喜欢写比较大的，我们就可以不需要这个束缚，就不需要绑手绑脚的写很多东西，比如说爱情。爱情是写小说最好写的东西啊！为什么写小说最好写？写小说最好写的东西就是那些不能够解释的东西，说不出来的东西啊！回到那个老子说啊，道可道非常道，不能够说出来的东西是最好写的。就比如说爱情，你没有办法用100个字或者200个字来解释什么是爱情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？如果你不能够用200个字来写的话，来说出什么是爱情的话，你就必须用10万字来写小说，那么就可以讲出什么是爱情。所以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爱情观，所以很多小说家很喜欢写爱情，所以很多爱情小说出现，很多拍电影的人喜欢拍爱情电影，很多爱情电影出现，所以我想写爱情。所以说到这里，就是这个大风吹有一点爱情，我们其实不鼓励小学生看，可是这个是由父母的意愿。父母如果你看过了，觉得你的孩子可以看，或者你认为你的孩子可以看《Titanic》的话，我的东西不会比《Titanic》严重，我还没有严重要画那个地步，没有画那一幕，没有，我们没有色情的啊，就是没有那么严重。有时候我们觉得很奇怪，电影遍地都是 Titanic U 表示什么年龄都可以看，可是我们限制自己，爱情太小不可以看，这是我们父母的心态。父母呢，小孩子小学的时候就开始担心他谈恋爱，因为现在小学生都会谈恋爱，希望小学生不要谈恋爱。上了中学，父母亲又在担心中学生谈恋爱，一直讲不要谈恋爱。上了大学，怕影响功课，还是讲大学不要谈恋爱，最好不要谈恋爱。大学一毕业之后，父母亲就问，为什么还没有对象啊？然后孩子年纪越来越大，大学毕业24岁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就到了，怎么还没有恋爱？怎么还没有对象？怎么还不要结婚？就觉得很奇怪。很多事情需要学习，不是一步登天。有时候我觉得，如果一个女孩子够成熟，这是我自己的看法。如果她够成熟，在15岁的时候，她看爱情小说并不表示她要去恋爱，这个是两回事。她看爱情小说是她要了解爱情是什么，多一些了解，因为爱情是100个字说不出来的东西。她看爱情电影，她要了解。那么等到他对这个爱情多一点了解，才来爱情，我觉得也可以。就好像买股票的要对股票多一点了解，不是说你现在过了那个关，过了那个年龄就来买股票，不对。那么爱情恋爱到底，其实我觉得恋爱也是一个好东西，谈恋爱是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，要不然为什么每个人都想谈恋爱啊？谈恋爱那么美好的东西，可是它有3个条件。谈恋爱必须在适当的时候，有个适当的对象，有个适当的地点。做学生求学的时候，不是适当的时候；学校不是一个适当的地点；学生不是一个适当的对象。所以用这个理由，我们说学生是不太适合谈恋爱，因为不是适当的时候，不是适当的时间，不是适当的地点，除非他情不自禁，我们也没有办法。
有很多东西父母亲是很难管到小孩子的，因为小孩子从12、13岁开始，他们开始叛逆。为什么开始叛逆？因为他们要做一个自己，要做另外一个人。他要做另外一个人，你必须陪他成长，让他成为另外一个人。那么他要做另外一个人，他要学习的东西还有很多很多，当然就是包括爱情这回事。那么为什么这个大风吹一定要写到爱情呢？我不是写少年吗？因为我写大风吹过少年时，因为那个时代跟我们这个时代不一样。我妈妈15岁的时候嫁给我爸爸。我写这个时代是1942年的时代。1942年的时代，女性很多15、16岁就结婚。那个时代不一样，15岁结婚，你不让她谈恋爱，你只好叫个媒人来或者相亲就把她嫁出去。所以以前都是这样子。为什么不自由谈恋爱？因为时间太短，没有时间给你谈恋爱。15、16岁，我写这个时代，因为我想写那个时代的爱情。我想到我写爱情小说，我很害怕。我老了57岁了，现在年轻人的爱情是什么模样？是圆是扁？我不知道。我怕写错，会给邓秀英笑，所以我就不敢写年轻人的爱情，所以我就写旧时代的爱情。旧时代的爱情很厉害，爱一个人可以爱一辈子，付出的牺牲可以一条生命，一生一世。现在的爱情像是速食面，很快，不同样。以前的爱情等一个人可以等30年，这些例子常常都有。1949年，台湾中国分开，有很多人留在台湾跟大陆等了好多年，30年、40年的都有。所以以前的爱情是一生一世，现在的爱情不要叫你等30年，叫你等3个月都可能很难等。那么我就觉得我要写一个少年，他们10多岁的时候，我要写这回事，因为我想到我爸爸那个年代，我一个堂姐年纪跟我妈妈相反，年纪大一点。我这个堂姐她是一个童养媳，现在没有听说过童养媳了。如果现在有童养媳，我早就要抱一个来给我儿子做童养媳。现在没有这回事。以前有童养媳，一出事的时候，或者孩子还没有出事，先抱一个媳妇来。为什么要先抱一个媳妇来？小刚出世就把她抱来做媳妇，因为希望她引一个儿子来，先用媳妇来引一个儿子来。我一个堂姐就是做这个童养媳，她被人家抱去做童养媳。去了之后，2年之后，成功迎来一个丈夫，她的丈夫就比她小2岁，她就比丈夫大2岁，所以等到她丈夫15岁的时候，农历15岁，阳历可能才13、14岁。15岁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乡村的人说15岁，我们就出花园了，做大人了，可以结婚了。所以15岁就给他的媳妇跟儿子圆房，叫圆房，2人圆房的。那么我那个堂姐也跟比他小2岁的那个小弟弟，从小带着他长大的，像带弟弟这样子带他长大，最后叫她丈夫小她2岁跟他结婚。结了婚之后也生孩子，生一个孩子，生了一个儿子。然后她这个丈夫渐渐长大，懂事了，看见他的老婆很不喜欢，离家出走，离开了。他离开我们的乡下，永远的离开了，不要回家，也不要回家看他爸爸妈妈，因为他不要回家看他老婆跟孩子，因为他不承认这个童养媳，所以他离开了。我的堂姐就这样照顾着儿子，还有照顾着他的家婆几10年，这个是一个真实的故事。